大埔广福道在2021年发生严重致命车祸，其中一名女伤者在星期二入禀高等法院，向涉事的的士司机索偿。根据入禀状话，因被告疏忽或违反法定照顾责任，造成交通意外，引致原告受伤，因此现在入禀索偿。这场车祸发生在2021年8月22号早上11点几，涉事的的士突然爬头加速，冲灯铲上安全岛撞倒行人，造成两死四伤。65岁的士司机早前承认两项误杀罪以及四项危驾导致他人身体受严重伤害罪，他在今年2月被判囚8年，终身停牌。